庭，因为我的父母在工作，让我来姐姐家住。听老妈说，姐姐的房子可大了，所以我也来看一看。坐了两趟火车，终于到这里，可累。好像有几道窗帘挡着，哭声又开始了，大概就是从里面出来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来试试用手敲，我倒要看看三楼有什么秘密，如果不看的话，咋知道里面会有哭声？好吧，开不了，还好我记得下面有个商店。老板多少米？让我算算，总共350元。好的，已经给过钱了。老板再见。再见，少出门，因为你知道的。他说我知道什么意思。哇去，里面简直好空啊，都可以建造大房间了。那你为什么要用帘子挡着？不成有秘密？不行，必须要去看一下。这里凸一点，感觉有点恐怖。WU 咋还有血？要不还是上去吧，还是再去看一下吧。我倒要搞清楚这个哭声的来源。WU， 这里为啥那么多血？还有两具尸体和两位小姐姐。小姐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快跑！我们都是被这栋房子的男主抓过来的，他是个杀人犯。想起来了，你不就是那位阿姨的女儿吗？你旁边这个是你闺蜜吧？是的是的，她的下一个目标就是你和你姐姐。你们放心，我会回来救你们的。我在这里装监控，到时候我就有确凿的证据来救你们了。嗯嗯，好的，你也要小心点。你们等我，我会回来的。赶紧离开吧，不然姐夫突然回来就不好了。连接一下电脑吧。终于连接成功了，手都废了。顺便把这件事情跟表姐说一下吧。
真 TM 都忘了我表姐家了。哦，想起来了，就是这里了，好久没回来，还是老样子。进来吧，表姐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，夏晴，你怎么不去陪夏雨，却有空来我这里？我姐她和姐夫出去了，我过来有紧急事情。什么事情？慢慢说，别着急。我在楼上总听到女生的哭声，然后我就偷偷的去二楼看一下，结果看到了那两个失踪的女孩。他们说我姐夫是个杀人犯，所以我来这里就是想把这件事情跟你说。什么？你姐夫居然是个杀人犯？糟糕，是我姐夫打来电话。我们可以未完待续，500赞歌，夏晴会怎么接电话呢？